几乎所有观众对李卫的认知都来自影视剧的刻画。剧中的他出身草根，机敏通透，忠心耿耿，不靠家世，不靠科举，仅凭实力紧跟雍正，一路青云直上，一生不结党，不贪腐，懂进退，知分寸，最后安然善终，福泽后人被誉为雍正朝最幸运、最圆满的清官宠臣。但影视为了收视效果，刻意隐藏了正史中最残酷的反转真相。真实历史上的李卫活住时功盖朝堂，深得军心，万民拥戴，是撑起雍正新政的头号封疆重臣。可他病逝仅3年，就被乾隆彻底推翻一生评价，打入非纯臣行列，甚至御笔下旨砸毁百姓自发为他修建的神像祠庙，硬生生将一代功臣从民间神坛彻底拉下，落得身后蒙羞，名声尽毁的下场。为何一位无过有功、清廉爱民的盖世能臣，生前无人撼动，死后却遭帝王冷血清算？本期立开细说演绎，还原最真实的君臣博弈，拆解雍正与乾隆2代帝王截然不同的用人格局，看懂新君立威，回收皇权，清洗先帝旧势力的顶级权谋，悟透封建官场从不说破的生存铁律。同为雍正4大心腹重臣，结局却出现极度割裂的反差。田文镜为官严苛刻薄，不近人情，大力打击士绅利益，民间口碑饱受争议，死后却顺利入祀贤良祠，受朝廷世代尊崇。反观治政更全面，处事更灵活，民心更深厚的李卫，明明功绩远超多数朝臣，最后却死后翻案，荣耀尽失。这两人截然不同的身后命运，从来不是个人能力与品行的差距，而是2代帝王治国逻辑的根本对立，更是所有先帝老臣在皇权迭代时无法逃脱的必然宿命。在雍正朝的满汉朝堂格局中，李卫是最特殊的存在。张廷玉是文臣世家，3朝老臣，富有经纶，稳坐中枢。鄂尔泰是满族勋贵，根正苗红，手握朝堂满臣势力。田文镜科举出身，循规蹈矩，做事刻板严谨，绝对服从皇命。唯有李卫是以捐官入仕的草根官员，没有门第加持，没有学历光环，没有世家靠山，起点远远落后满朝文武。可就是这样一位底层出身的官员，硬生生逆势突围，数年之内从基层小官跃升为浙江总督、直隶总督，坐镇大清核心疆土，手握地方军政大权，成为雍正最信任、最依仗的封疆柱石。向来多疑、治官极严的雍正对满朝臣子处处防备，时时制衡，唯独对李卫极度包容。李卫性格刚烈，为人张扬，做事霸道，从不圆滑世故，屡次硬刚满族勋贵，顶撞文官集团，得罪朝堂大半权贵。换作其他官员，早已数次丢官获罪，甚至性命不保，唯独李卫稳居高位，圣宠从未衰减。根本原因在于他精准踩中了雍正的治国需求。康熙晚年，大清积弊丛生，吏治松弛，地方亏空严重，士绅避税逃赋，贪腐盘根错节，满朝文武大多明哲保身，不愿得罪士绅集团，不敢推行新政改革。唯有李卫甘愿做帝王手中的利刃，不畏权贵，不惧舆论，不顾个人得失，坚决落地摊丁入亩，火耗归公，清查亏空，打击私盐等核心新政，硬生生帮雍正破除数十年朝堂积弊，为大清续上盛世根基。更难能可贵的是，李卫大权在身，却始终清廉自律，不贪财，不结党，不培植私人势力，所有锋芒与魄力全部用挽治国理政，为民谋福，为君分忧。对雍正而言，李卫是最纯粹、最好用、最忠心的改革能臣，是无可替代的朝堂利刃，这也是他能收获独一份帝王宠信的核心原因。纵览李卫整个仕途生涯，他没有贪腐之罪，没有结党之过，没有渎职之失，终身勤政爱民，功绩卓著，是封建官场中极为难得的良臣典范。他拥有朝臣最渴望的君宠，功绩于民心。可这些人人羡慕的优势，在乾隆朝却彻底变质，成为他被猜忌、被清算的核心隐患。这看似矛盾的历史反差，葬住乾隆与雍正完全对立的执政底线，也预示了所有雍正旧臣的最终结局。雍正13年，铁腕治国的雍正帝驾崩，年仅18岁的乾隆正式继位，接受一个国库充盈、吏治清明、朝局稳固的鼎盛江山。此时的李卫已是朝堂资深元老，地方顶级重臣，根基深厚，威望卓著，民心所向，是举朝公认的忠臣能臣。乾隆初登大位，朝局尚未稳固，为了安抚先帝旧臣，收揽朝堂人心，他刻意表现出宽厚仁善的姿态，对李卫礼遇有加，屡次褒奖。后来李卫因常年操劳政务，积劳成疾，51岁重病离世。乾隆下旨高规格厚葬，赐予谥号，抚恤家人，全程体面周全，朝野上下都认定李卫得以善始善终，死后荣耀永存。可所有人都看错了，新君的包容从来只是权宜之计，真正的清算向来不留生前情面，只在身后落地。乾隆继位3年后，南巡抵达浙江杭州，游览西湖花神庙时，眼前一幕直接触碰了皇权的绝对底线。当地百姓感念李卫治这数年的无量功德，他整顿贪腐，减免赋税，安定地方，剿除私乱，护佑万民安居，百姓感念其恩，自发集资为他铸造金身塑像，连同家眷塑像一同供奉庙中。数年来香火绵延，朝拜者络绎不绝，浙江百姓早已将李卫奉为守护一方的神明，世代感念其功德。百姓眼中的清官善报，
民心所向，在乾隆眼中却是逾越尊卑、分走皇权威望的滔天大忌。封建皇权体制的核心底线从来没有君臣善恶，只有皇权独尊。天下所有的尊崇、香火、名望与感恩，只能归属帝王与皇室。臣子可以有功，可以受赏，可以留名青史，但绝不能私自收拢民心，积攒个人威望，更不能被万民封神，独享民间供奉。一旦臣子的名望盖过皇权，百姓感恩臣子胜过帝王，就是皇权的潜在威胁。这是任何一位专制君主都无法容忍的禁忌，也是李卫死后被全面清算的根本缘由。眼见花神庙内万民朝拜李卫的盛况，乾隆当场龙颜震怒，随即颁下谕旨，亲自为李卫一生盖棺定论。他直言李卫倚仗先帝宠信，性格骄纵放荡，行事肆意妄为，并非恪守本分的公正纯臣，痛斥民间私自为朝臣立庙封神的行为荒唐至极，不合体制。随后，乾隆下达严苛圣旨，全数砸毁西湖花神庙内李卫及其家眷的所有塑像，彻底拆除民间私自修建的所有祠庙，严令全国禁止百姓再行供奉祭拜。同时，约束李卫后人严禁私自立碑建庙、沽名钓誉，彻底抹除李卫在民间的所有痕迹与威望。很多人百思不解，有功无过、清廉爱民的清官，为何落得如此凄凉的身后下场？核心答案藏在两代帝王完全相反的治国需求里。雍正接手的是积弊深重的烂摊子，治国核心是改革图强，整治积弊，充盈国库。他需要敢做事、敢破局，不为权贵的锋芒能臣。因此，包容李卫的张扬个性，看重他的实干与忠心。而乾隆接手的是太平盛世，治国核心不再是改革破局，而是育人顾全，收揽民心，强化皇权独尊。他不需要锋芒毕露、民心过剩的能臣，只需要安分守己、尊卑有序、毫无个人威望的顺臣。对乾隆而言，臣子拥有过高的民心与名望，本身就是一种罪过，必须彻底清除，全面打压，杜绝任何分走皇权威望的可能。田文镜与李卫的身后命运极致反差，是整本雍正权谋系列最真实、最冷血的官场教科书，一眼看懂帝王御臣的终极底层逻辑，彻底打破忠臣必有善终的固有认知。田文镜一生为官，严苛刻板，铁面无私，执行新政不讲人情，整治吏治不留余地，大力压制士绅特权，触犯文官集团利益。虽然治政有功，却彻底得罪天下士绅，民间口碑低迷，毫无个人威望。但正是这种不得民心、只忠帝王的属性，完美契合乾隆的御臣标准。他没有私人名望，没有民间根基，不会威胁皇权，只会听命岗帝王，执行皇命，因此死后备受尊崇，入祀贤良祠，名留青史。反观李卫，一生太过耀眼，太过优秀，太得民心。他在浙江任内数年，体恤民情，减轻民负，整治贪腐，安定一方，实打实造福万民，让百姓真心感念其恩德，自发为其立庙封神，积攒了连皇室都为之忌惮的民间影响力。当百姓心中的救命恩人是李卫，民间的口碑归师李卫，这就触犯了皇权独尊的最大禁忌。与此同时，李卫作为雍正最核心的亲信旧臣，是雍正朝堂势力的关键人物。乾隆想要彻底摆脱父皇的政治阴影，打造属度自己的朝堂格局，就必须逐步清洗所有雍正旧臣势力。从张廷玉被削爵夺容，鄂尔泰被撤出贤良祠，再到李卫被毁相除名，看似是单个臣子的个人悲剧，实则是新君立威、皇权集中的必然操作。一朝天子一朝臣，盛世新朝永远容不下旧朝的顶级权臣，更容不下威望盖过皇权的臣子。李卫的悲剧从来不是输在忠心，输在能力，输在品行，而是输在太过优秀，太得民心，太有威望。在皇权至上的封建体制中，臣子有功是本分，有名是祸端，勤政爱民是职责，私揽民心是大忌。看懂李卫的身后结局，才算真正读懂封建官场的生存真相。为臣者，可立功，可勤政，可尽忠，但绝不可过分展露锋芒，积攒私名，收揽民心，收敛锐气，恪守本分，不损军威，不越权限，方能在波诡云谲的皇权博弈中保全自身，安稳落幕。本频道专注拆解影视从不讲的正史权谋、帝王心术与官场生存法则，拒绝流水剧情，拒绝娱乐化洗地，只做高钱货、深层次的历史解读。喜欢这类能长认知、看透人性与权力的内容，务必订阅频道，开启通知铃铛，不错过每一期深度更新。纵观雍正一朝的顶级能臣，几乎无人能在乾隆朝完美善终，全部逃不过猜忌、边缘化、事后清算的命运。这就是皇权迭代、亘古不变的无情规律。下一期我们解读大清最讽刺的父子权谋逆案。曾静当年公然谋逆，辱骂帝王，散播谣言，罪证确凿，罪该万死。雍正为了舆论民心，不惜自降身段，著书辩白，执意赦免其死罪。可乾隆继位之后，第一时间推翻父皇所有旨意，将曾静凌迟处死，全国封禁销毁相关书籍。两代帝王截然不同的处世格局、治国理念与权谋手段，藏住大清由盛转衰的核心隐患。点击下方播放列表，解锁雍正权谋全系列全集，一次性回看所有清代名臣兴衰、皇权博弈与历史真相。我们下期准时更新。